Hello TVBS 新闻网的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 MUJI 徐谋俊。接到邀约的时候其实很惊讶，那一开始的档期其实本来是不行，所以那个时候接到的时候怎么会想到我这样子，但是后来就觉得要以全明星为主，所以我们就排开一切的事情，专注的参赛这样。体能我觉得这十几年来，因为以前在美国网球队嘛，第一天练完我就全身抽筋，练到吐那都是很基本的事情。以前算是想当选手嘛，进演艺圈之后这几年其实比较少运动，我觉得下滑最多就是体能，进全明星可能很累，我觉得一定都很累，只是回想到当年可能在练球的时候，每天早上就是先跑5000公尺，先跑完5000公尺然后再折返跑，真正开始打球都已经是1-2个小时后，就是会觉得以前那样都 OK， 现在这样应该还好。对，翔哥吧，君翔哥，真的，因为翔哥年纪比我们大一点嘛，可是他体力真的不输我们，反而我还觉得还比我们好。然后王子也是啊，王子就是长得帅帅的，就是觉得他长太帅了。老实说，自己的心路历程不是想要进演艺圈，以前其实在国外念 drama 嘛，然后觉得好像演戏这个事情一直都蛮有兴趣的。十年前的我可能，然后你的某一个同学他可能发了一些有关演艺圈就是演戏的东西，然后那时候就会很多同学不喜欢你。最明显的印象就是以前在大学，可能我想当演员，那有很多人想当歌手嘛，上什么我们学校那种夜莺杯啊，那种同学不被大家喜欢，他们觉得你不应该去做这个事情，但是你为什么要坚持，就会觉得很，就会他们就会觉得你很讨厌。可是我当时会把它解读成，通常讨厌这种事的人都会有一点点想自己也想做这样的事。隔了十几年，去年去金马奖的时候，我就回想到9年前那个时候，就是因为我拍了第一部学生制片，然后那个学生他们自己有办一个毕业影展，那毕业影展就是学校自己办的嘛，然后它就是一个小小条的红地毯，然后我们会走红地毯，然后我就拍了一张照片，那时候就很挫嘛，大学生呢、啊，回学校之后就发现，就有人一直在讨论我这个事情了，就自以为明星，自以为去金马奖哦，又在做白日梦。我戴个口罩去上学，他说哇，真的把你自己当偶像艺人哦，还戴口罩来上学，没有人会想看你啦。就是他们不会直接跟你讲，但他们会故意在你旁边，就好比说这么近的距离，然后围一个圈圈，然后在那边讲，大明星来了，哎好红哦，昨天那个金马奖，哦不是去金马奖哦，就是这样子，对，就是这样之类的。可是有些人会很激进的，就是去做一些东西，甚至讨厌到伪造一个假的事情，然后说要来告我。当时很严重，所以我对那些同学会觉得，就是你们父母是怎么教你们的？对，我很想要这样问啊，我真的很想这样问啊。但是我觉得这些东西都变成我很好的一个成长动力。王静吧，王静是没有跟他合作过，对，但是有看他的作品，理想型啊，还不错啊，还不错。一下当可以当女朋友上课。王静，王静，没有了。要温柔，然后善良，笑起来漂亮呢，哎，这有点外观，就是感觉有点阳光的那种，还没有合作过，对啊，就是说王静，没有啦，王静。